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在周一准时收看我们的汇编之新视野，我是主持人梦。在今天的节目里，梦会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些看似不起眼，但是在编织中又非常有用的小工具。在编织中用对工具，也是走向更专业编织道路的一部分。在今天的编织小窍门当中，教您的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双色辫子边缘起针法，可以用在起边和收边。这个边缘呢，不但非常美观实用，有很强的装饰作用，而且还可以起到让平针不卷边的作用。大家不妨一起来试试看。在接下来的编织英语角栏目当中，还是为您讲解几个常用的英文编织术语。下面的有奖问答环节，今天的问题依然与本期节目内容有关，希望大家踊跃参与，赢取云马3团。好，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节目。首先，我们一起来看这些手工制作的密度尺和量针器，它们都各具特色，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也非常的有趣味。这些是我们在编织当中常用到的记号扣，大概分为锁式记号扣和环式记号扣。下面这几种都属于环式记号扣。这里的每一个记号扣代表一种针法，可以把它们挂在需要改变针法的位置。这里呢，则是放在相应的行的对应位置。环式的记号扣大部分用在棒针编织过程当中，作为一种标记，还可以自己动手来制作一些属于我们自己独特个性的记号扣。下面几种记号扣是可移除的记号扣，也就是可以随时挂上去再拿下来，也是各具特色。这个带着小夹子的锁式记号扣可以做一些笔记夹在下面，比如说行数和针数等等。下面是几种不同尺寸的停针器，用来放置我们预留出来的活的一些针套。下面是3种不同类型的麻花针，用来扭麻花。这些小工具你在编织中都用到过吗？今天呢，我们来学习这种双辫子的双色起针法，起出来是非常漂亮的。我们开始呢，要先用主色起一定的针数，你所需要的针数，用你喜欢的起针方法。我这里起了24针。起完针以后呢，我们就开始要把这个配色的线要加进来，开始双辫子的这个起针方法了。这个起针方法一共是2行。第一行，我们要织的是上针，用白色线织一针。之后呢，我们在换这个主色线的时候，每一次这个扭转的方向都是一致的。好，下一次换白色线，还是要从下方把线拿出来，再换粉色线，再换白色线，换粉色线，
这里呢要说明一点的是，大家在织的过程当中，不要将后面的已经绕在一起的2根线绳打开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向同一个方向绕，就难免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呢？后面的线呢它是这样绕在一起的，这个正是我们所需要的效果，因为在下一行呢，我们会自然而然的把它打开的。第一行的效果就是这样子的，这是第一行。翻面之后到反面呢，我们还是刚才织的哪个颜色的线，我们现在还是要织哪个颜色的线。刚才我们织的是粉色线，在这里呢，我们还是织粉色线，我们这回织下针。下一针织白色线呢，它的绕的方向就非常的不一样了。刚才我们是这样绕的，现在呢，我们是用相反的方向，把线用相反的方向来绕线，这样呢，我们织完第2行之后，所有刚才绕过的线呢，就是会被自然而然的打开。好，下边呢，我们就织一针白色线，然后换织粉色线。大家看，用这个方法，再织一针白色线，粉色，白色，粉色，白色。反面织完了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这样的效果。底下呢，就是这样的效果。我们在上面呢继续织2行。如果你有换色编织呢，就可以继续用这2个颜色继续编织。看我们刚才的缠绕的这个呢，也都被打开了。如果是单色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其中的一个色剪断。好，后面我就用这个粉色来继续编织。我们织几行之后，再看最后的这个再来看最后的收边的时候是如何收的。我们来看织了一段之后呢，这个双色辫子的效果呢就完全显现出来了。它非常的具有立体感，在这个平针上面呢，突出的这个部分非常漂亮。而且呢，还有一个作用呢，它可以让平针的这个边缘呢不向上卷。有很多织友问过我这个平针不卷边的问题，这也是一个方法，你可以用这个方法呢，让你的织物非常平整，不卷边，而且呢非常的漂亮。我们可以把它用作儿童服装的底边，或者是你用作你其他编织物的这个边缘等等，都是可以的，都是非常漂亮的。我们下边来看一下，在收边的时候，最后结束的时候呢，还是要做一个这样的边缘的话怎么办？因为中间呢用的是一色的同色的，所以我把第2个色呢在织的时候就剪断了。下面接进来，其实和刚才我们编织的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也是编织2行，一针上针白色的，然后拿过来这个，我们把这个线呢拿到前面来，一针上针是白色线，然后我们用同一个方向这样绕线织粉色线，再继续向同一个方向。现在我们2个绳呢转的是一个逆时针的方向，所以呢然后织一个白色、
再织粉色，一定要记住是相同的方向绕线。白色，粉色。好，就这样，我们织到头，然后再翻面。织完了第一行之后，是这样的效果。一针白，一针粉色，交替用反针的方法向同一个方向扭转。再重复，我们看一下后面的线绳会绕成这样子。接下来我们就翻面。翻面的时候呢，就是相同的颜色，什么颜色的还是织什么颜色的。这回我们织下针。好，如果大家记不住方向的话，那么你就用一个这样的一个办法，就是你什么方向可以把这个绳不再继续向这个方向去扭，而是用它相反的方向将这个缠的在一起的怎么样能把它打开，我们就用什么方向来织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它这个绳，如果我们再从下面拿的话，它是会继续向这个方向去扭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反过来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白色呢从上面从这个上面给它拿上来。如果按方向说的话呢，其实还是逆时针的方向。然后再这样，都是放在前面，从后面把这个线拿出来。大家也记住不要拉得太紧，因为太紧了之后呢，我们的这个底边呢就可能会比中间织的这个部分呢就要紧了。好，织一段是几针呢，我们可以这样的给它活动一下，拉松一下，让避免它这个因为织得太紧呢而都缩在一起。如果你不使劲拉线的话呢，一般情况下这个都是可以的，不会太紧的。好，最后一针呢是白色，把它织完。这样呢是2行织完之后的效果，是这样的。最后我们把它锁边的时候呢，先把白色线剪断，我们这个线就不用了。接下去还是就用单色线。最后我们来一个拨收。把刚刚织的这一行呢拨收掉。这是在片钩的情况下，刚才我们讲的，最后这个线头呢，我们就可以拉出来以后把它剪断就可以了。剩下的，我们把线头最后收在背面，这样呢，上下的2个边我们就织好了，非常漂亮的这种双色辫子边。刚才我们示范的是片织，如果你圈织的话呢，只有第2行和刚才我们织的不太一样。如果圈织的话，第2行我们就要改成织上针了，而不是刚才翻面以后织下针。其实这个是一样的，就如果都面对正面的话呢，那你就要织2行都织上针就对了。圈织可以织一些帽子呀等等，把它作为帽子的底边，也是蛮漂亮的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编织小窍门。我们下次的编织小窍门再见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编织
在上一期的编织常用术语里，我们学习了以下4个单词 ：stocking 长袜、snowman 雪人、snowflake 雪花。KFB 是 knit into front and back 的缩写，意思是下针1针变2针。在今天的编织常用术语里，我们将学习以下4个新单词 ：stitch holder、stitch holder、stitch holder 意思是停针器。cable needle、cable needle 麻花针。locker 是记号扣的一种锁式记号扣。braid 辫子。句型实例 Ring stitch markers are usually used for knitting. 环式记号扣通常在棒针编织中使用。今天的新单词你学会了吗？在今天的有奖问答环节当中，首先我们还是一起来看一下上一期获奖的是哪2位观众。下面这2位恭喜你们！上一期有奖问题的答案是圣诞节的主题颜色主要有红色、绿色、白色、银色、金色等，你答对了吗？今天梦要给大家提出的问题是，记号扣一般分为哪几种？它们的名称各是什么？再说一遍，记号扣一般分为哪几种？它们的名称是什么？请将答案发送到汇编织公众微信号，新观众还是按照下方提示来搜索汇编织，或者扫描上方汇编织公众号2维码加关注回答问题。我们的工作人员还是会从所有答对观众中抽取2名幸运观众，每位观众将获得编织人生云系列品牌云码3团，颜色我们将随机抽取。欢迎大家扫描梦个人工作号加好友给我留言，非常欢迎大家提出自己对节目的一些建议，或者将来您在节目中想要看到的内容。如果您有什么自己独特的编织技巧或者是编织小窍门，也希望您可以给梦留言，和大家一起分享。您的小窍门一经采用，会安排在节目中播出，并会注明是您的分享。下周我们将和大家一起探讨有关于编织设计方面的一些话题，也会用我的2件作品教大家如何做命题作文。至于为什么叫做命题作文，在这里梦先卖一个关子，大家看了下期节目就会知道了。那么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本节目官方网站 www.汇编织 .com， 汇编织汇聚了海量的编织视频教学，更有编织证书班课程等您来学习。汇编织网站定期还有新课程推出，敬请关注。感谢编织人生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 www.编织人生 .com， 织毛衣就上编织人生网。本节目用线云系列品牌毛线，本节目奖品由编织人生官方淘宝店特别赞助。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汇编织新视野，我们下周一再见。